在开的公里数是1462公里。这个周末去了杉林溪之后，然后发现那个异音是都会在引擎转速大概2200转到2500转左右会出现这个异音。那现在晚上找了一个比较没有车子的地方试一下，录影一下。现在是用手排模式。这个2200到2500是，如果定速定在那边的话，是会都一直出现这个声响。那我觉得这个应该就可以蛮好去抓那个异音到底在哪里了吧？我觉得就是，其实它空档 N 档的时候去踩也是会有这个声音。所以这个如果车子顶起来去踩，然后去找，应该还是可以找到的。那我是约在1月6号吧，1月6号礼拜4，然后回原厂再去看怎么样。那先这样子。